董董恩，小罗总，早上好，我已经开始工作了。嗯，谁让你自作主张开始打活的？报告小罗总，今天早上我就到后勤部报到了。这个呢是赵阿姨安排给我的工作。你看这地多亮，你看这台阶，一点灰尘都没有。嗯，这才符合我们牡丹公司高端大气上档次的气质。行，这还挺好啊。嗯 那小罗总还有什么吩咐吗？我这个人直男，大脑，打哪儿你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心，以为没人能看穿。你那点小心情，那好吧，就陪你演到。 就会先忍不住去摆起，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锻炼我的演技。有一次偶遇你，想当年毫无安排，试探着提醒你就会以话里话外，别说你生气又不生气的小表情，哎呦，真是可爱。 场比赛，期待落空，也不忍心转身离开。就算你在想，敌来看我的眼神，我早。有人吗？打扫卫生。怎么是他呀？那我进来啦。有人。 不好意思啊，啊，那那我先走。啊、呃，稍等，能不能帮我拿张纸？谢谢。是小罗总吗？小罗总，小罗总，小罗总。是，小罗总亲自上厕所呢，实在不好意思啊，也是怪我马虎，没有把这个纸呀换好。您看您要多少够啊？ 给你。我、啊、谢谢你啊！不谢不谢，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啊、嗯，嗯、哦呃、我帮您打扫一下。嗯，暂时不需要。 啊，还是需要的。我嗯嗯嗯、不着急。着急着急，我很勤奋的。哎，不着急谁、啊，人我真的很认真。老,老总可真是够狠的呀、啊！哦，我听说开掉外总可是费了好大的劲。哎，这叫什么呀？老总好像没洗手。洗手真的狠下心来啊，一点情面都不留。肱古之臣尚且如此，就咱们几个呀，还是夹着尾巴做人吧。小娄总可真是心狠手辣。 辣手无情啊！上班的时候我也想摸鱼啊。我教你个办法，每天上班蹲坑半小时。小老总，公司有人说八卦，这很正常，你别放在心上。怎么，只要一遇到你就没好事？ 董总，嗯，啊，小楼总好，小楼总好，你怎么在这儿呢一会儿这儿开会，赶紧离开。哦，这不是还没开会吗？我先把您的位置给您打扫干净，这样您开会也舒服。哎，等一下，请坐，来手麻烦抬一下，老家。 辛苦辛苦，啊啊！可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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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了啊！可以了。好，好，好。都说了可以了，先出去吧。 今天的会议，我要宣布一项新的人事任命。财务部跟法务部的总监已经离职，从今天开始，法务部由季秋来接管，财务部欧审来接手。恭喜！谢谢欧导，谢谢。其他新的人事任命啊，我已经下达给人事部。发票、告别，再见。哎，市场部那边有没有什么新的进展？啊、呃，我们市场部呢，把市场上所有的酱料进行了一个市场调研，年轻人的消费能力远远大于中老年。 呃，咱们如果想要迅速的增长这个销售额，嗯、咱们得尽快的攻下年轻人的市场。嗯，说的很到 OK、嗯。Yes. Alright。曹总那边呢？我们研发部就是人员流失比较严重，但是好在的是几位主要的人员都留下来了，还有新招的人员也已经入岗了。这个是我们根据市场部的调查结果推出的几个新的口味，你看一下。 好，那就按照你们的流程开展就好了。如果没什么问题的话，我们今天先散会，嗯、走吧。工顺哥，以后这个发票的事儿，靠你了。靠我的公？<吧>公事公办公事公办，咱俩一块儿吃饭呀。 来份这个。嗯、呃，好。啊？干嘛呢？啊、呃，对不起，对不起。您吃。嗯嗯。嗯来了，快吃饭吧。你吃了吗？我还没呢，一会儿去。行，那我先打饭啊。 暖暖。啊、哦哦！对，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小老总，对不起。吃饭时间怎么不去吃饭、啊？我这不是想说给大家营造一个好的用餐环境吗？哼，那看来还是不饿呀。啊，原来是这样。看来这饭卡就不用给你了。有有有有有。 不是小楼总给的东西，我怎么能不要呢？是不是？嗯、虽然你是自愿来义务劳动，不过我们是一个人性化的公司，嗯、不会让自己的员工饿着的。谢谢谢谢谢谢。还有啊，那些零食和饮料可以免费取用，工作时间补充一下能量非常有必要。毕竟我们是人性化的公司。是是是，小楼总是非常人性化。嗯，知道就好。 得喝酒啊，这公司可以啊。这什么味道的？上班时间还想喝酒啊？哦、没有，我我就是拿来看看，而且，您跟我说的，让我补充能量。嗯，看来最近酒量进长了，不拖我身上就行。 小龙总还没走啊？这么晚了，怎么还没回来、啊？啊、哦，我想趁着大家都走了，把墙再擦一遍。倒也不必干了这么晚。既然都说要做保洁，那就要把活干明白。我们八二虽然比较草根，在社会上也没有什么值得让人尊重的地方，但是我们自己要尊重自己，对不对？这段话说的不错。 你不是要机会吗？明天不用干保洁了，早上十点来公司开会，抓住这个机会。真真的？嗯。谢谢小罗总。啊。谢谢小罗总、啊。抓住机会啊，不来虚的那一套。啊。小罗总。嗯、啊，三年前的事情。三年前的事儿，你记了多少，我就记了多少。 一定要让我拿下这一单多吃点你伪装自己摆出热情的姿态是假意还装作真心以为没人能看穿你那点小心情，那好吧就陪你 这会先忍不住去摆起，真是太感谢你给机会的连我。罗总好，小罗总早啊！哎呦，麻烦您专门在门口等我，实在怪不好意思。您请进。你还知道不好意思？第一天就迟到？啊？你以为这是你们的广告公司啊？我也一直在盯着你呢。如果再有下次的话，班儿不用来。不是昨天您说十点吗？ 北京时间十点零二分。哎，不对呀、啊！你看我手机，肯定是我手机问题。实在不好意思，下次我一定提前到。对不起，小楼总，实在抱歉。找理由、啊。楼总，啊、您都到了，对不起啊，我本来想提醒您，您那个表总是调快十分钟，不用这么早下来的。我先准备一下啊。啊啊啊您请。 看我的眼神。嗯，这次要主打大学生了。没错，大学生的消费习惯都不太稳定，而且他们都乐于接受新事物，他们爱追求时尚，消费欲极强。所以，谁能抢先在大学生的心里树立起自己的品牌，谁就能主导未来的市场。不过，这宣传要点，土到极致便是潮啊。 大学生都喜欢新奇和吐槽，语气高大上不如我们反其道而行，我们就亲民低调。想法是挺好，不过不能眼高手低。我要看的是你们的设计，不是你耍嘴皮子的能力。嗯、重点不够突出，配色奇奇怪怪，细致程度远远达不到我能够认可的标准。好，我们这就改。小罗总，拜拜。 乙方守则第七条，甲方总想用最少的钱办最大的事儿，你能做的就是永远 OK。小罗总，根据您上次提的意见，我们优化了一个，请您过目。嗯，这不够极致、啊，这颜色够吗？再开一开，再想一下灵感。 您看不够，我可以加大力度。黄了，这个、黄，别别别别动我头，别动我头啊！哎,哎,哎,哎，您给我说说，你们这核心竞争力是什么？不要拿美食诱惑我，坚决不改。说是核心竞争力，那下次是不是该问我差异化是什么了呀？改好了。 那你来跟我说说，你们这个设计案跟其他同类型的行业内的有什么差异化吗？马上我们就让您看到我们的差异化。哎，你们知道新广告给谁了吗？新广告应该会给家训吧？哎，我听说他们公司帅哥巨多，我认识人，这周约出来咱们吃饭。 嘉穗啊，我不知道啊。我听朱莉说呀、啊，小楼总对他们的全案特别满意，这不就是内定了吗？哦，啥？都内定了,内定了还来折腾我们？<对>哎，想知道万科的资本家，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啊啊，吃饭了？为什么吃饭？了？你突然约帅哥吃饭，关你什么事？有没有美女啊？又没过呀？他们到底想要什么呀？ 现在的问题就是，他们自己也不知道自己要什么。是啊，谁知道他们想要什么呀？我们又不是他肚子里的虫。再说了，就算给笔稿费，那也不能这么折腾我们吧？就是。要不，我们就做自己想做的，反正伸头也是一道，缩头也是一道。再这么下去，我们下个月的时间费又交不上了。 哎，牡丹公司这个案子，跟了半个月了，搭进去多少人力物力，就这么陪跑，我不甘心啊！对不起江东父老啊！那我们再思考一下定位，媒体组合也再优化一下。你是魔鬼吧？你比他们还多想一步。是我只是觉得，会不会我们从起点上就跟楼总想的不一样，所以不管我们怎么改，都过不了。 最后一稿了，说什么也不改了。我也不改了。恩嘿、嗯、啊，楼阿姨想你了，你休息的时候过来玩啊。有了。嗯。嗯。哎呀，这个全糖的真是太好喝了。还是你懂我心意啊。 这软软的这是什么？哎呀，这是珍珠、啊。嗯、哦，嘿这个有意思，我还以为啊是八宝粥呢。这是年轻人现在最喜欢喝的口味儿，这叫全家福，里面什么都有。你要不喜欢，下次我给你换一个。嗯，不,不不不，我觉得挺好的，<laughs> 你们年轻人喜欢的我都喜欢。<laughs> 新鲜，嗯嗯。哎，嗯，对了，那个广告的方案你们拿下来了吗？ 怎么还叹上气了？你说你，什么事儿还不能跟你娄姨说？啊，怎么回事？就是这，这广告方案吧，我们到现在都没有做出让小娄总满意的方案。大姨，你放心，我们一定可以做出来的。我当然放心了、啊。就是他为什么这么不着急？这都半个月过去了，那他在想什么呢？哎，真别别打扰他，没事的。阿姨，我问问桂芬。桂芬啊，哎，那个广告最后定了哪家了呀？ 我听说楼月内定了家训，你知不知道啊？家训，嗯，是不是那个报价最高的？哦，这么贵，这臭小子，这不就是个败家子儿吗？哎，那个，妈，那个什么那个。 干什么，妈？你这眼里还有我这个当妈的吗？我看你现在是翅膀硬了。哎呦哎呦！哎、呦、哎、呦呦阿姨，不生气啊？吧不生气。我说您儿子不叫您妈叫。过来干嘛？站好了。哎。你给我站好了，仔细想想。嗯，妈，您看这现在公司运转的也挺好，也没什么大事儿。您是不是听到什么流言蜚语了、啊？ 我在这待着，运转的挺好，是吧？我是不是可以不用出去了呀？当然不是。你给我说清楚了，你为什么要用那个什么训来着？家训，家训最贵的那家。你以为咱们家的钱是大风吹来的呀？妈，我是您老牡丹的儿子啊，就是给我一百个胆，我也不敢啊。您先别生气，听我慢慢跟您说。这家训的方案啊，确实很年轻，也很时尚，可以帮助我们尽快的吸引一些年轻的客户群体。 现阶段确实是他们的方案更胜一筹，不过您放心，我还没决定一定要用他们。哦，那就好，哼。